3月末，林间的犀鸟出双入对，进入了恋爱的季节。它们遵循着一夫一妻制，因此也被誉为爱情鸟。对于雄鸟来说，目前是一段难得的悠闲时光。雌鸟一旦开始孵化，将进入树洞，数月闭门不出，那时对雄鸟的考验才真正开始。独自在外的雄鸟，不仅要负责为妻子和孩子提供食物，还要抵御来自丛林的威胁，守护领地。这是一个非女精灵成为超级奶爸的故事。位于横断山脉南沿的大营江畔，有世界上分布最北的热带雨林，也是我国所有犀鸟种类共同的家园。这是双角犀鸟，我国体型最大的犀鸟。巨大的长喙非常有利于捕食，它们已经是第2年在此安家了。这些树洞或由树干的疤痕自然形成，或由啄木鸟啄开形成。犀鸟在繁殖期会重复利用往年的旧巢，因为适合犀鸟栖居的树洞可是雨林中的稀缺资源。由于犀鸟的体型较大，它通常选择那些高40-50米、粗壮挺拔的树干来安巢。在这片雨林中，高大的4树木成为犀鸟最佳的选择。这是花冠皱盔犀鸟。为了孵化雏鸟，他的妻子正隐居在树洞中，准备4个月闭门不出，直到雏鸟能够展翅飞翔。为了抵御危险，犀鸟用泥将洞口封住，仅留一条狭窄的泥缝。这便是雌性犀鸟接受投喂的取餐窗口。无论何种犀鸟，在雌鸟育雏期间，雄鸟都肩负着同样的重担，那就是在雏鸟出巢前的几个月中，照顾好妻儿的每一餐。然而，高大的树往往也是林间树栖动物的交通要道。树洞总能引起松鼠对鸟蛋的渴望。一只黄足松鼠此刻徘徊在4树木上，但它并不是犀鸟的对手，甚至可能成为双角犀鸟的猎物。犀鸟是杂食性动物，它们不仅吃果子，也会捕食小型脊椎动物。这只黄足松鼠或许只是想偷点其他小鸟的鸟蛋，它小心翼翼，却误打误撞，闯入了冠斑犀鸟的领地。恰好冠斑犀鸟丈夫及时回家，妻子得以免受骚扰。
他带回来了硕大的果子，将其小心翼翼伸入洞口，但妻子似乎并不爱吃这道菜。他丢弃了果子。丈夫理解妻子育儿的艰难，挑食并不是什么大问题。他再次出寻觅时，好在热带雨林环境为野生动物提供多样化的食物。历史上，我国学者为了证实热带雨林的存在，历经艰难与险阻，直至龙脑香科植物的发现，我国的热带雨林才被国际社会承认。这是龙脑香科的云南梭罗双，是这片雨林的代表性植物。它的高度受到了喜欢在高处筑巢的大蜜蜂的青睐，挂满树的蜂巢成了这片雨林的奇景。雨林中还有另一种现象，有些花为了错开林下的生态位竞争，附生在了大树粗壮的枝干上。这种奇景被称为空中花园。关班犀鸟丈夫回来了，这一次他带回来一只蜥蜴。荤素搭配，总算满足了妻子的口味。虽然犀鸟生活在林层上方，但并非不会受到威胁。一些大型猛禽的巢也在附近，容易和犀鸟构成家域竞争，甚至引起争斗。花冠皱盔犀鸟刚刚觅食归来，它的家近在咫尺。然而此时，一只林雕正在附近徘徊。树洞面朝开阔地，为了避免被发现，雄鸟按兵不动，等待林雕离去。犀鸟的喉囊就像一个大号的快餐盒，新鲜的果子是雨林当季特供。忙碌的雄性犀鸟，在日复一日的奔波中，等待着妻儿出巢。随着犀鸟种群扩大，为了缓解犀鸟养娃的住房问题，铜壁关保护区的工作人员为犀鸟提供了人工鸟巢。夏季，犀鸟、雏鸟在父母的鼓励下，勇敢地跳出树洞。2024年7月6日，我国首例人工鸟巢繁殖的犀鸟也成功出巢。每年犀鸟的繁殖期，盈江的犀鸟谷是我国最容易看见犀鸟的地方。我国犀鸟家园的保护成效迈上了新台阶，它见证了我国热带雨林生态的欣欣向荣。